好，我是袁明。我今天要来分享的是如何挑选最适合自己的投资策略。我常常跟大家分享说，其实投资这件事情呢，没有一定的标准答案，因为你其实应该找到专属于你自己最适合的投资策略，你才能够确保自己在投资股票的过程中长期的获利。可是呢，我发现有很多人可能连这个世界上有哪些投资策略的派别都不太清楚，所以这一集呢，我想要特别来分享给大家，在股票涨的时候，你到底应该追高呢，还是应该赶快获利了结？在股票跌的时候呢，你应该赶快停损呢，还是要赶快加码买进？其实这些都跟你当初所选择的策略有关系。如何要避免自己成为最后一只老鼠呢？这一集我就来分享给大家。这是个关于投资理财与自我成长频道。如果你希望每周只花十分钟就能提升竞争力的话，欢迎订阅哦。那我就开始了。本片由三竹资讯赞助播出。这一期呢，主要会有三个重点。第一个重点呢是顺势投资策略，第二个重点呢是逆势投资策略，以及第三个重点呢就是两种投资策略到底有什么不同，它的方法到底有什么差异。目前其实市场上呢最主流的交易策略主要分成两大类，一个叫做顺势投资，一个叫做逆势投资。大家可能会觉得，怎么好像有听过又好像不太清楚。逆势投资呢，其实就是我们所熟知巴菲特所采用的价值投资。所以你会发现顺势投资呢，它其实做的事情呢是锦上添花的事情，意思就是说当股票开始涨的时候呢，他看谁跟着涨，这时候时事上最红的是谁，他就跟着买一波，然后追涨一下。所以他最常做的其实是追高，所以追高杀低其实并不完全有错。那第二个呢就是逆势交易，逆势交易策略呢其实就是价值投资策略，所以相反他尝试着在股票市场里面找出落难公主，也就是那些体质平常很好的公司，可这时候可能被错杀了，股价下跌，那我们可能会趁这个机会呢大买一波，然后来得到比较好的报酬。所以来到我们第一个重点了，就是我们的顺势投资。顺势投资它其实是一个比较适合小资族的投资策略，因为它其实会跟着时事来追高，来分散你投资的风险，然后它只做了短线来做获利了结。那我们其实在做顺势投资策略的时候，我们最常注意的两个重点，第一个呢就是你要练习着顺水推舟，就是如果买在高点呢，你其实希望价格会继续走高，卖在低点呢就会希望价格继续走低。那这样子呢，你最常做的事情就是会严守停利停损点。当股票上涨的时候呢，该停利就停利，该下跌的时候呢，该卖出就卖出。那第二个呢，它可以容忍呢长期的小幅亏损，因为其实顺势投资交易者呢，他们并没有很在乎完全的高胜率，他们可以接受多次的停损，甚至呢有几个月的停损也没有问题。但是呢，只要是你每次赚钱的时候那个的倍数够大呢，就足以弥补掉你过去的亏损呢。那顺势投资呢也是一个追求大赚小赔的策略。那它跟逆势投资最大的差别是它的交易频率呢其实比较高一点。那如果大家有听过爱因斯坦所归纳出来的七二法则的话，应该会知道如果你要让你的资产翻倍，你只要用72除以你的投资报酬率，你就可以算出它翻倍所需要的交易次数。比如说72除以 10%，那么它就等于7.2次，那7.2次的交易频率呢，就可以让你同样的一笔资产来翻倍。那我自己呢，最近是有小额的使用顺势交易策略呢，在虚拟货币里面玩了一点小钱，然后尝试从100美金每满10%呢就卖出，再继续买进，这样子一来一往呢，现在我那笔钱呢，已经变成了500-600美金了。所以呢，顺势交易呢也有它的好处，它可以让你在短期内呢有机会达到资产翻倍的效果。那顺势投资呢，可以参考书籍呢，有几本我们自己归纳出来的。第一本呢，就是赖瑞海特的《超速盈利》，以及安德鲁亚伯拉罕的《顺势交易》。那么还有一本最经典的就是海龟的投资法则。通常我们遇到亏损的时候呢，心里容易会有压力，所以如果你想要能够从事顺势交易策略的人，其实你要培养好自己的心态，而且你要愿意花时间呢去等待赚钱的机会。那在顺势交易策略里面呢，我们在标的的挑选上有符合三个标准。第一个标准呢，就是它的流通性要高，第二个就是它的交易量要够大，第三个呢就是它的波动也要够大。所以呢，如果你找得到符合这三个标准的投资标的的话呢，它就很适合使用顺势交易策略。第二个呢就是逆势投资策略了，那它就是我们所知道传统的价值投资，那它的重点其实是逢低买进，它重视基本面还有长期持有。但是呢，一般投资人常常犯的错呢，就是他们容易抱不住这个投资标的。那在逆势投资的主要的两个中心思想呢，第一个呢就是价格呢始终会回归到它的所拥有的价值，
那第二个呢，其实是别人恐惧的时候我贪婪，别人贪婪的时候我恐惧，所以它其实是反着大众的心态走的。那这也是价值投资最主要的精神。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在一样的震荡的时候呢，如果是顺势交易者呢，他反而会顺着潮流走，然后来赚一波。那如果是逆势交易者呢，他可能反而会在股票下杀的时候加码买进。这也就是为什么你常常会听到相反的建议，其实他们的建议可能都没有错，只是你自己还搞不清楚你到底现在使用的到底是哪个交易策略。一下子参考价值投资的观念，一下参考顺势交易的观念，所以导致于自己的投资呢都不会赚钱。现在来到我们第三个重点了，就是这两种投资策略有什么不同。其实我为了要分享这一集呢，我特地呢采用了一笔资金呢去实验了短线的顺势交易策略，然后我自己本来就有长期的在做价值投资。那我自己的心得呢是，我觉得顺势投资呢，它其实比较花时间看盘，然后你需要追涨，然后你的交易频率比较高，然后你适合使用电脑的看盘软体。那逆势投资呢，因为你主要的功课呢其实大部分都在分析财报，找出基本面比较好的股票，然后它的交易频率比较低，所以呢大部分你用手机交易呢也可以达成一样的效果。因为价值投资呢是属于逆势投资，那也是大家非常熟悉的方式，那我们在我们的影片里面有分享它的观念。所以这一集呢，我想来特别来示范一下顺势投资的交易的方法，然后让大家可以参考。那我们会以三足资讯的电脑版来做示范。首先呢，我自己在投资股票的时候呢，如果是顺势投资的话，我会先观察一下市场的趋势面，现在有什么股票呢，或者什么趋势呢正在实施的卖点，然后从这里面呢挑出几个我自己有兴趣的股票，然后再从这些股票当中呢先看出它的基本面分析。那我自己呢在选股的时候会以基本面趋势面为主，那买卖时机点呢我会以消息面与筹码面为主。所以呢第一个步骤呢，我选股会先看它的基本面，然后第二个步骤呢我会直接看一下这间股票的个股新闻，比如说现在这个画面。那接着呢，我从看了它的个股新闻之后，你就会发现哦，最近有这些时事的议题呢可能跟这支股票有关系，所以可能会有涨价的空间。那么呢，我就会接着来看一下这张股票的筹码面是不是有适合我买进的时间点，然后来选定我的买卖价格。那筹码面的话，我们通常会看一下大户进出的比例，如果大户呢到现在还在进场呢，就代表呢这只股票还可以买进。但是如果这时候大户在出场了，可是股票正在涨，那我可能就会保守一点，可能就不会选择买进这张股票了，因为很有可能代表这后续的股价呢都是由散户追涨上来的，那么后面就没有推升的力道了。如果你要做短线的顺势投资呢，有可能比较赚不到后面的波段。那接下来第四步呢，我会挂上我的限价单来决定我要买进或卖出的价格，然后第五步呢，我会设定我要追涨的10%价格，然后每达成获利呢，就会直接获利了结，然后再买进。之后呢，如果成交之后，我会再追涨10%，然后重复一样的动作，直到我觉得市场的趋势面开始转变了之后，我才会停止这样的操作。那这个就是因为我们需要去盯盘了解一下这个市场的状态，所以呢，我通常还是会蛮强烈建议大家在投资这支股票的时候呢，以电脑版的软体呢来做操作呢，可能会比较方便。那分享了完我自己平常呢是怎么做顺势交易的之后呢，你们是不是更有概念了呢？所以大家要做顺势投资交易的话，我蛮强烈推荐大家尽量使用电脑版的看盘软体，因为这样子呢可以更有效益的去追踪你所想要的资讯。那在8月16号到10月1号之间呢，大家可以参加三足资讯的寻找黑马挑战赛的活动，那你可以免费下载三足电脑版的看盘软体来回答游戏的问题，来寻找你的投资小伙伴，就有机会呢可以获得看盘专用的曲面萤幕等好礼。最后呢，我想要来问大家的是，你有曾经使用过电脑版的看盘软体吗？ A 有，但是我还是比较常看手机。 B 有，而且我非常喜欢用电脑来看盘，因为我的交易频率相对比较高。 C 没有，而且我以后呢也不会想用。 D 没有，但是我以后会想要尝试看看。 E 欢迎随意和我学聊。以上就是我今天想分享给大家的内容，有任何问题呢欢迎留言跟我说，也欢迎大家订阅我频道。那么我们下次见咯，拜拜。你如果是居家整理师，也是朝进修的方向吗？居家整理师的话，当然也是需要帮自己安排一下进修的计划。像我知道墨阳他们本身就有在做很多居家整理师的培训，然后他其实会有一整套完整的流程，包含你要去面对你的客户，你要怎么去沟通，然后做需求的分析，定义说他可能是适合哪一种的整理类型，然后再帮他到付服务。所以如果你需要的话，可以去找墨阳咨询他的问题，应该问墨阳比较对吧？怎么还问到我呢？好，以上。